万万没想到，貂蝉在新的赛季中获得了史诗般的增强，而元歌却遭遇了回退还进行削弱，引发了一众网友的不满。首先，貂蝉的二技能新增了一个类似小进化的效果，而在正式服中，貂蝉一旦被控制，尽管能够位移，控制效果仍然存在，但在抢先服中，貂蝉运用二技能位移时，竟然能够触发一种进化的音效，直接解除控制效果，这使得他在战斗中变得更加灵活，敌方想要击败他，难度无疑大大增加。与此同时，元歌的调整却引发了玩家的不满，原有的变异技能被回退，而且其2个用于留人的减速技能也遭到了削弱，这无疑是对元歌玩家的一个双重打击。更加难以接受的是，在正式服中，即便元歌本体受到张良的压制，还可以利用傀儡帮助本体逃脱，但在抢先服中，一旦元歌被张良压制，傀儡的功能将完全失效，本体无法移动。这一改动大大削弱了元歌的生存能力，让他从原来的神级英雄瞬间跌落神坛，再次回归老九门行列。